Hello，大家好，我是潘宁。那经过最近一段时间 George Floyd 和 Richard Brooks 事件在世界各地引发的示威和游行活动呢，我觉得应该和大家说一说种族冲突在美国的这样一个近代史。那在近10年间，影响力最大的一次就是2014年8月份发生在密苏里州圣路易斯市郊的这个 Ferguson 区。Michael Brown 和这个警员 Darren Wilson 之间的这样一次冲突，那这一次冲突呢，也对隔一年，也就是2015年，奥巴马卸任之前签署的这个减少全美，警方武力，开支的这样一个总统令，起到了推波助澜的作用。那我们现在就来看一看事情的经过。根据《华盛顿邮报》做的这个演示呢，2014年8月9号这一天，Michael Brown 跟他的朋友 Dorian Johnson 正在 Canfield Drive 这个大街的中央走着，那迎面就遇上了执勤另外一项任务的 Darren Wilson，那这个时候呢，Darren Wilson 已经听说附近有另外一个案子，是一个市场被抢了，而丢的东西呢是烟，那看见这两个人在马路中间走着，这个警员就警告他们，马上离开那里。但是当他们两个走过他的警车的时候呢，他注意到 Michael Brown 的这个装扮特别像抢那个市场的嫌犯的描述。于是他就紧急把车倒了回去，挡住他们两个去路。这个时候有些人就看见，他们发生了一些口角，更有些人看见 Michael Brown 举起拳头打了 Darren Wilson。那出于自我防卫呢，Darren Wilson 就在车内开了2枪。那 Michael Brown 跟他的朋友吓得就往东方跑去。那当然，Darren Wilson 也下车追了上去。那在他追的这个过程中呢，有些人看见他开了枪。那么在 Cooper Creek 跟 Canfield Drive 这个交叉的十字路口呢，Michael Brown 突然停了下来，转向面向这个 Darren Wilson。他跑了几步，停了下来。又跑了几步，然后又停了下来。那有些人就看见，Darren Wilson 在他跑的时候，开了枪，而他停下来的时候呢，也停止开枪。那这样几个回合以后呢，Darren Wilson 最终开枪射杀了这个 Michael Brown。那最后的尸检报告显示呢，Michael Brown 在脸前面，就是正面的这个方向呢，中了7或8枪，然后他的血迹呢，从他的尸体最后倒下的这个地方的7米远都可以找到，那么这个血迹呢，离Darren Wilson 的警车竟然有46米远，这个也是一个非常令人发指的这样一个发现。那么事情发生后的9月10号呢，这个 Ferguson 区就开始出现了一些暴动，有些人堵在这个警察局的门口，做一些示威的活动。那现场呢，跟现在的一些示威游行的活动，几乎没有区别。那我们现在就来看一看当时的情况。那在刚刚的这个影片当中呢，我们可以看到警员们几乎是全副武装。那美国的特警队呢，也确实参与到了这一次的镇压活动中。有人说他们的装备真的是和阿富汗和叙利亚战场上的士兵们相比美。那他们是如何变得如此强大的呢？
事情还要归溯到1990年。那美国每一年都会通过一个国防预算案。那在这个1990年的国防预算案当中呢，由于当时的一些和毒品相关的暴力事件，国防部是可以把他们的一些装备和武器派发给美国各地的警局的。那911之后呢，也就是2002年到2011年年间，国土安全部也把高达350亿美元的这样一个预算派发给警局们。那美国公民自由联盟曾经做过一个调查，从1990年到2013年，美国警局所运用的武器总价值从100万增加到了4亿5千万。那这个特警队他们的派遣次数也从1980年的3000次增加到了现今为止的每年近5万次。那他们驻扎的城市呢，也从5万人以上的大城市慢慢扩张到了25000人到5万人之间的中小城市。他们介入的事件类型呢，也从高危的事件慢慢扩张到了一些非高危的而且是例行的一些事件当中。那在这些行动中呢，也造成了一些无辜人的伤亡。那在众多反对警察军事化的人当中呢，就有这个人，他是华盛顿邮报的一名记者，名叫 Radley Balko。 那在2013年呢，他就出版了这本书 Rise of the Warrior Cop， 也就是军事化警察的崛起。那巧的是呢，这本书的出版正好是在Michael Brown 事件发生的前一年。那书中列举了50例因为特警部队伤残致死的案例。那书中也说明特警部队被派遣去终止一些赌博性质的一些扑克游戏，突袭一些被怀疑服务18岁以下人士的一些酒吧，还有一些被怀疑无照经营的商铺。那根据2013年12月份的这个民调呢，58%的美国人已经认为，美国警察军事化的这个进程已经做得太过火了。那在接下来的几年呢，也不乏有民主党和共和党的人站出来说，我们应该减少对警察的开支。那但是因为美国武器生产商跟各路的政客都有密切的经济来往，这些想法呢都无疾而终了。那直到2015年奥巴马卸任之前，他已经没有更多的政治诉求和选举可选了，才签了我们一开始说的那个总统令。那大家对这个事情有什么看法呢？那在思考这个问题的时候呢，我们要知道在美国每一个人几乎都是会有枪的。那如果大家有什么意见呢和想法，可以给我留言。那我们这期就到这里了，拜拜。